嗨，大家好。我们看到网络上有一个实验，就是氢气球吸进去之后会改，然后讲话会改变自己的声音的音高。我不讲这个是不是真的，所以我们来试试看。好，我先把气吐掉，待会你再换你哈。谢谢就好。喂，大家好，我是陈志畅。这个声音真的有改变哦，哈哈哈哈！我现在在吸了氢气之后，声音变得这个样子。哎，现在恢复正常了。再一次啊，喂，大家好，我是陈国昌，我的声音改变了，我声音变高了，你不要笑那么大声吧，大家都听不到我的声音啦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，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声音又恢复正常了，啊。